好，我是花莲慈济医院泌尿科的张家峰医师。最近天气很热，不少病患来到门诊都是因为生殖器的痒痛，不管男生或女生，您是否也有过同样的情况呢？生殖器的痒跟痛常常伴随着皮肤或者是黏膜的红肿，大部分来到门诊的这些病人都只是因为皮肤的湿疹而已。湿疹其实就是因为皮肤太闷热太热的造成的一种病变。那在治疗方面，其实生殖器的湿疹最重要的就是要保持我们会阴部的干燥清洁以及通风，配合一些口服的抗发炎或者是止痒药膏，病患症状通常很快就会有所改善。有时候病人会摸到生殖器附近有一些小小的疹子，红红的疹子，这些常常可能都只是毛囊炎而已。毛囊炎大部分会自行痊愈，配合一些口服药物会让这些毛囊炎好得更快。最重要的还是来到门诊请医生帮忙鉴别一下，到底这些生殖器摸到的小小疹子是不是属于毛囊炎或者是其他需要治疗的疾病哦。有时候尤其在男性会发现他的包皮或者是龟头那边红肿疼痛越来越厉害的情形，这时候很可能就是包皮龟头炎。包皮龟头炎通常是因为细菌性感染所造成的，这个包皮龟头炎的细菌性感染通常需要口服抗生素或者是外用药物的治疗。那治疗之后通常没有几天症状就会慢慢的改善，但是在治疗改善之后，这包皮龟头炎还是有可能会有反复出现的情况哦。如果这包皮龟头炎反复发作的情形下，就会建议做包皮环切手术，让这个症状可以得到永久性的改善。当然皮肤在生殖器病变还有很多种其他可能，那常见的另外一个就是性传染病造成的生殖器病变。那因为今天时间关系就跟大家先谈到这边，下次有机会再跟大家介绍性病在生殖器所造成的病变。就是这样，拜拜。